很多人不相信用录音机能教出八哥说话。来，你看一下我那只八哥是怎么说话的。老板你好，恭喜发财。这只八哥就是用录音机教出来的。漂亮。你们听一下，教材一不一样？老板你好，恭喜发财，红包拿来，欢迎光临，小姐姐真漂亮。我们只需要把教材录到录音机里面，每天坚持给小八哥听，早晚有一天他会开口的，而且说出来会非常非常的清楚。因为用电子产品发出来的音频，鸟更感兴趣，所以教鸟说话一定要面授加录音机辅助，这样的鸟教出来说话会非常非常的清晰。这个录音机给你们放到左下角小红车，真的可以去拍一个啊。